每次我一发猫和宝宝的视频，就会有网友问：你家猫不掉毛吗？猫毛是怎么打扫的？哎，我家长毛布偶当然掉毛啦，但我老公猫毛过敏，加上家里长辈总是唠叨嫌弃，所以在猫毛的问题上，我可是下了一番功夫。首先从源头下手，给猫咪吃得好，选好的猫粮加补充鱼油，充足的营养才能让猫咪的皮毛更健康。换季季的齐梳毛，每天梳下2个拳头大的猫毛，连着1个礼拜，你会发现日常猫咪掉毛就没那么严重啦。最后就是家里猫毛的打扫，常用工具就这3个，地面上的猫毛交给吸尘器，沙发衣物上的交给粘毛器。至于宠物异味，空气中的尘螨细菌就交给它。家里有异味了，比如猫拉了粑粑，或者狗男人抽了烟，只要打开净化器，没一会儿味道就散了。那空气中的细菌尘螨我们看不见呀，没关系，这里会显示当前的空气状况，让你能更直观的看到净化效果。一键开启除菌，可以释放等离子净化空气，达到除菌除螨的作用，而且它的吸附力也很强，是解决空气中浮毛的好帮手。选择它不仅是因为净化率高，还有相对更静音，猫猫在附近玩也不怕被吓到。虽然小贵，但更耐用，对于养宠家庭来说是非常值得的。